亲爱的弟兄姊妹，欢迎来到天路地上行，我们再次与你相聚。今天呢是大年初一，所以说我们就来谈一谈过年这件事儿。我们在这里就请到了三位可爱的弟兄姊妹，分别是永维弟兄、林夕姊妹和百越弟兄，请大是家弟自兄我姊介妹好，我是永维弟兄，现在在洛杉矶过教会生活，来自福建。绍。大家好，我是林夕，夕夕姊妹。我住在Montreal 加拿大，然后我的家乡是在中国浙江。弟兄姊妹好，朋友们好，我是徐白玉弟兄，是大陆吉林人，02年来美国以后得救，现在住在南加州的 Acadia。所以说，今天大年初一，把大家聚在这儿，我们就谈一谈过年。网上其实有个讨论，就说现在一年一年的这个大家这个年味儿啊，好像慢慢淡了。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我们是出国太久，还是怎么样的。至少我自己感觉出国没多久的时候还挺想过年，然后呢，发现这个也给这个大家拜年呀，怎么样的。越过越发现这个拜年的人越来越少，我去拜年的这个发拜年短信的人也越来越少，所以说这个就说这个今年好像人情味儿都淡了。当然，外面也有一些环境，就说，外面有疫情，今年还要说什么要就地过年，可能大家的这个流动都少了。但是在我们印象中，这的的确确这成了一个现象。的确是这样。以前呢，并没有那么多娱乐的活动，所以所有过年的活动呢，都是自己参与。83年有春节联欢晚会，那时候电视开放，在那以前没有。但是在那以前呢，常常它有那无线电，大家可以听听无线电。更早的时候呢，连这无线电也没有。但是好像人就是聚在一起啊，人就是自然就会很欢乐，不需要别的东西来做调剂，但是慢慢现在大家都习惯了，就是用一些外面这些东西来调剂，反倒实际上把那个感，把原来那个本天然的、本能那种喜乐，好像慢慢就冲淡了。另外，人现在都是，这孩子啊，离父母都是越来越远，平时都不在一起。从吃的一方面说，平时吃的也很好，说过年那吃的不比平时吃的好多少。所以就慢慢这个过年的欢乐成分好像就降低了，但平时呢，这个欢乐成分也并没有增高，所以这是件很遗憾的事，这就是社会变迁的结果。其实，我出国以后，陆陆续续我的亲戚，甚至有一些国内的朋友，他们也出国了，所以虽然我们在国外，但是还是有一个比较大的 community，就是。在这个华人的圈子里，我们还是一直很传统的去保留着这种过年的这种文化。那不过的确，我也是觉得随着这个时代的这个社会的转变，的确过年越来越就是失去了它原来有的那种味道。就是昨天我跟弟兄也是在讨论，就觉得这个年味儿真的是一年比一年淡了，就是那种没有那种热闹，也没有那种气氛，就是逐渐的消，就是减少了。好像这里又有一层关系，就是说我们大家看我们也好像就是说看我们是像另外一种人一样，尤其是家里这不信的家人，看我们就像另外一种人一样。所以说就是说我们在他们面前好像也想保持某种见证啊，或者保持某种这个一个什么样的形象啊。所以说这个也想问问这个各位弟兄姊妹，就是这个有没有这种情况，就是在这种这个环境下，我们怎么跟父母或者跟家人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联络呢？是我自己是13年就出国了，像尤其是这个刚刚也聊到新年嘛，我有至少8年没有过过年了，尤其跟国内的家人没有机会，所以这个年味也是的确是淡了，因为以前都是借着新年的这个机会，跟家人啊都有联系或亲戚都有一同的这个吃饭，其实吃饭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彼此交流的机会，那这个机会少了，其实就平时联系也就少。那跟父母的话，
对啊，就是2015年我搬到弟兄之家之后，对主更多认识，对父母就慢慢传福音。那父母也是2017、2018年就受浸得救了，但他们得救还不是因为在教会生活中认识弟兄姊妹这么可爱，然后这个被主吸引，那完全就是因为我自己身上的一些变化，我的性格的一些变化。那是。以前可能父母亲说我一下，我这可能还会有些反驳的话，或者是就顶回去。但是慢慢这个你也发现那个情形中，其实彼此都不是那么和睦。但是主也在慢慢变化我。那很多再往后几年与父母相处的时候，就慢慢的不太会去这么去顶撞了，因为里边会觉得不平安，觉得这样也不合适。一方面也是刚才弟兄说的，也没有很好的见证。那我说主啊，我得着你，我要让父母得着，也要得着你。那我一定要，不是说我要外面要装的如何，我就愿意在这个世上更多经历你。那里边也慢慢学习，弟兄说要多祷告，那里面慢慢多祷告，那真的是更容易知道如何与父母相处啊，如何更多去珍赏父母，也更多看到。父母对我的爱其实是可能也是在表达方式上，父母可能也不是那么完善在一些方面，但是这样主的爱吸引我们，也让我会体会这个父母的爱，也慢慢会学习感恩，所以真是让我借着主，让我跟父母的关系又更近。过去就是有种说法，他说人一信了主，这个亲情就淡了，甚至没了。我也是听我妹妹就当着面讲，说你们这些信教的，信了以后是不是亲情都没了？我也没有反驳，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反驳。但是经过了一些年，我的妹妹们，然后在一起都说，说在家里所有的我们兄弟姐妹8个，说最孝顺的，对弟兄姐妹最好的，就是我这个信教，我们信主了以后得了一个生命啊。其实我们和家人在一起的时候，我们知道他们还没得救，他们的光景呢就是我们从前的光景。那么我们里面就有一种同情和神的那种怜悯。在各样的事上，我们就会那个顾到他们。其实这应该是我们正常的光景。特别是，我们说过年都给送礼物嘛，那你说宇宙中哪有比神更好的礼物啊？我们把这个神就送给他们，不一定说讲的那么多大道理，但是我们通过我们的关怀，通过我们为他们的祷告，然后呢，就让他们去认识神。其实过了一些年以后，他们就知道，哦，原来给了我最好的东西。这不是说是一下子就做成，这还是需要时间。很多弟兄姊妹被误解啊，可能是还是在前面这段时间，过些年以后，情形就会有些改变。的确，我也是有同感啊。我记得我刚信主以后是逐渐的就对我爸爸妈妈信主这件事情很有感觉，就是一直想要把主带给他们，因为真的就是把最好的给他们，但是初信的我总是不知道用什么样的方式，就是总是用错方式把主带给他们，就是分享一些教训啊，分享一些圣经上的真理话语啊，甚至用圣经上的一些话来跟他们讲，看你们就得信主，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越用这一种方式跟他们，跟他们分享，就是分享主越发现他们很抵触，很抵抗。那后来，我想也是，在主里的年日久了以后，慢慢的意识到，自己得先停下来。然后我就开始跟一两位姊妹。我们就是定期的为家人的得救祷告，然后从那时候，主就先开始光照我，让我看到我跟我父母我们之间的互动，其实在我这一面，我的确有很多问题，比如我在国外有一段时间，生活的时候，我甚至一个星期都没有跟他们联络，也没有想到他们的感受。就是常常忽略他们，因为我自己在忙着自己的事情，就没有顾到父母其实一直在牵挂我。哪怕是我在我们家人的微信群里发一个表情，说我最近很好，
啊，就简单的让他们知道我很好，就是让他们不要担心，就是连这样的事情我发现哇，作为一个女儿有时候我都做不到，我就发现哇，这样的光照把我首先就是在跟我父母的互动和关系上有一个调整，就是我先把自己停下来，我先让主在我里面就是光照我这个人，也光照我对我父母我这份爱到底是多么的有限，然后就是请主进来，求主请主进到我和我父母的关系里面。嗯，能跟家人能够维持一个好的关系，就是不仅仅是让他们看见我的变化，而且呢我们也是要对他们有一个正确的祷告，而且这个祷告也是更是需要带着一个行动，就是需要跟他们打一个电话过去，跟他们多说一说，有一些真正的一个关心。其实就是在我自己这边，其实我有个困惑，其实就是或者说一个不知道该怎么办的一个情况，就是跟父母，也许跟父母跟爷爷奶奶这些联系还是比较紧密的，但是呢你到过年的时候，尤其是我们在国外一个人在国外过年的时候，总是还是想能多跟一些人说说话的，因为自己在这儿还是挺孤单的，还是想多跟国内亲戚朋友在这个时候多聊聊天。但是呢有的时候发现这个跟他们经常时间不联系，大家都快把我忘了。我分享一个失败的例子吧，就是昨天我们是过年，然后我也是有一点感觉，给我这些很久没有联络的亲戚朋友发个问候，然后也是想借着这个机会跟他们分享一点主的话那么我就开始就是挨着一个一个的给他们发一点祝福的话但是我发完以后我就发现里面很空虚，就是虽然我在分享主的话，也是尝试的想把主带给他们但是为什么我做完这件事情以后里面会那么空虚呢？对那是我也一样的感觉，就是发这个话就和打的一面墙一样根本没有任何的这个回应对对，真的是也没有得着多少回应，就是很客套的说哎，祝你新年快乐这样但是我其实刚刚也是有一位姊妹跟我分享，她有同样的感觉，想要去联系这些亲戚朋友，但是呢她就先问主，她说主啊我该怎么办，然后呢主就跟她说一句话，主就问她一个问题，主说你爱他们吗哇，当她跟我分享这个经历的时候，我其实很有感触我突然意识到，虽然我心里有他们，我也想把主带给他们，但是我对他们的这一份爱有没有经过主，有没有在主里去爱他然后有没有是把他们一个一个的在祷告中带到主面前，是的我就发现哇，这个我自己想要这样一件事情，但是完全没有通过主，其实是不会给他们带来任何生命和任何光和改变的所以我就发现首先我自己要先到主面前，然后因为主是一个一个，他的爱是很细腻的，他不可能在那里只是一个群发有的时候可能会这样，他们感觉你就是来向我传教的我们也不否认，我们就愿意把这基督给他们但是人跟人的关系啊，除了那个最亲近的这个家人的关系，其他的主要还在于我们和他们的在一起的时间，无论是网上也好啊，还是在现实中也好，那如果在的时间不多呢，那他就可能听我们话的机会就没那么多，或者听我们话的耐心就没那么多，所以平时就是要常常联络，尤其那个能够用语言呢就最好用，不用文字如果呢面对面呢就最好呢就是就比电话强如果是能一个一个呢就最好不要就群发，因为群发的大家都知道你没有那么多爱心，
就像微信里面可以一次发200的，但是200条信息啊，如果我接到我感觉是那样，我就觉得你给我1/200，那个大家习惯了就觉得不那么珍惜。我们一个一个真的关心人的时候就会很珍惜。像以前在那个疫情的时候，那个国内的疫情的时候，我就在群里我一个一个的给家人祷告。那后来国内的疫情好了一些，美国的疫情起来了，我家人就很惦记我。惦记我，我就一个一个说，我说你们都为我祷告，为我们家里祷告。这不知不觉他们也就为我们祷告。这样祷告祷告呢，我觉得有一些信心呢就落在他们里面。我们的目的是把神给人，但这个方法可以变化，但是那个爱心呢总是很真诚的，因为我们只要真诚，人能感觉得到。对，我也很享受刚才弟兄姊妹这样的分享，对，也解了我很多的疑惑。的确是这个爱心很重要，有些跟亲戚联系的时候，可能尤其新年啊，我看了记录，去年的一月二月份发的信息，然后今年又发，就中间一年都没有任何联系啊。的确像发的时候里边好像也是觉得礼貌性要发给这个亲戚，但其实也里边想一想，的确是这个爱还不够。那也经常我们要传福音，爱弟兄姊妹好像都有，那为什么在亲戚方面，接触上好像这方面，我这个人是的确有缺失，所以借着这样子，求主也更多提醒我，啊，多爱这些我亲戚家人，也包括弟兄也刚才说是平时就要多联系。也的确也是，不是只是新年的时候联系一下，对，毕竟是亲戚，也已经其实本身也有建立好了这种亲戚的这种关系嘛，或多或少都是有这样的血缘的关系，还是跟一般朋友又是不一样的。那真的是愿主带领我在与这个借着这个主啊，更多把福音传给他们，然后也彼此借着这样联系，关系可以又更近。感谢主，很得共赢。开始真是需要一个真的关心呀，我也是在想这个问题。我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经历吧，就是也整整一年前了。一年前这个我给我这个高中老师发一个短信，也是祝福一下，祝他新年快乐。后来呢这个高中老师就给我一句话，就说这个你多聊点西方的文化也挺好的。这一下子把我给塞着，我都不知道这个该怎么再往下说了，似乎这个跟他传福音这条路就这么就给堵住了。后来也想是到底是真是在关心他，还是真如何。其实我对我高中老师还是挺有负担的，但是你说像这种情形的话，这个不知道这个弟兄姊妹你有没有遇到过。我也是对我高中的老师非常的感情非常深，尤其我的班主任英语老师还有像初中的班主任，我像我每年也都会发个信息给他，但我一般我都是某某老师新年快乐，然后再把一些这个愿主耶稣基督更多的祝福你啊，保守你这新的一年更这个天天喜乐啊，或者是这个主恩同在，就是我也会塞一些这些进去，这个但是我每年这么坚持的时候，老师的观念会变化，我觉得这个是让我很有转变。那以前给的时候可能私下老师会说那你也是这个还不错的蛮好的学生，怎么出去被西方文化就被熏陶成这样那我说我也不知道如何说，但是就每年这么一些发，不过他们也会看到我朋友圈，也会发些主的话呀，他们应该也觉得蛮好的。像我昨天发给我的那个英文老师，他很开心，说谢谢你永维，God bless you 然后没想到他会回我一句这个啊，我真的是很感谢主，有就发现这个主会在里边做。那可能我们真的好像也真的不太知道如何做，那我相信主会在里边他有的制作。那我觉得就像撒种一样撒出去，那就是让主来有机会在他们身上来动工。是，就主纪念我这些高中的老师、初中老师，能得着主自己。我刚来美国那年的春节，那是我的教授就把我请到他家，把我还有他的一些学生，我是给他做访问学者。私下里他就和我说，哎，很多中国学生来到美国以后都信了耶稣。信了耶稣也没什么关系，怎么信得那么疯狂？我当时我还没有听到福音，所以我也不太懂。过了新年，我就回头想这个事。其实
我们如果不认识耶稣的话，因为我们的文化离得很远，所以自然的有一种就误解，有的时候甚至会有点排斥，这是很正常的。像我的导师他说完的话以后，他后来又说了一句话，那如果耶稣是中国人的话我也信。我就听出来这个他在人种上他这地方有意见，他说为什么耶稣不是中国人，因为他是一个很有成就的教授，他觉得中国人不差，凭什么耶稣不是中国人。这个人都有这样不同的观念，这些观念是拦阻。但是永维弟兄刚才讲的很好，我觉得不在于我们说一次讲啊就能征服人，我们就时常撒种，那得救在乎神的怜悯，并且我们给人传福音的目的不是给他多少知识，那些知识不一定能救人，我们是想把他能够带到主耶稣面前，只要他肯开口祷告一次那就是一件大事。但是我们传的天花乱坠呢，他不开口那也没有用，所以不在乎我们讲的怎么样，而在乎呢我们真的能把他带到主前，就是他能开口祷告能称呼耶稣为主，那就是很了不起的。所以这也是不是一件很急的事。对有些老师啊同学啊也可能见到一次以后没有什么机会联络，像这些呢我们就要抓住机会。但是对有一些就已经在微信里是好友了，那么联络的机会比较多，我们也不一定那么急迫，就是常常发一些祝福的话这是很不错的。像每年像中国也有很多节日，这些也都是个机会，他们也一般是不会拒绝的。对，我是跟老师们没什么联络，但是我有几位高中同学是有就是常年有保持联络的。那我最近也是发现就是我跟他们分享主最好的方式其实就是通过一个定期的问候，跟他们分享我的生活，我最近在经历什么，我最近在享受什么，然后偶尔也给他们分享一首诗歌啊或者是一些经节啊，就是我想这个突破可能也是慢慢累积起来的，所以我也逐渐的我也没有觉得太急，但是我会把他们就是我会为他们祷告，就是这几个名字始终是在我的祷告中，然后在适当的时候我相信主也会预备机会把主的生命带给他们。很有一个改观吧，就是可能我们觉得这个跟他们联络也就是过年逢年过节的时候联络，其实更重要还是这个需要一个平时的一个联络是更重要的。其实我也在想这个，其实我朋友圈这个微信里其实也有一些高中的同学一些家人，但是似乎好久跟他们不联络了，但是如果我们不联络好久不联络，那可能慢慢的联络就越来越少，到最后就完全不联络了。但是在这里就是真需要看到这个时间是很有限，这个真的是我们的爱也是很有限，就需要这个主耶稣真是能够把他一个爱去放到我们里面，去跟他们建立一个真正的关系。那我分享一下昨天就是过年的这一天我还有我的弟兄，就是我们跟国内的家人还有我在意大利的家人，就是我们三个家我们约好了一个时间就是来在一起。然后其实我们的父母都是借着我们先信主然后再接受主的，所以他们在主里也是很新的甚至也还没有开始过召会生活那最近呢我们就开始实行就是一周一次我们这个三地的家人三个家来到一起大概花个40分钟这样一起读一点主的话有一点分享。那昨天呢就是弟兄想到哎，这个是过年，其实在爸爸妈妈心目中还是很重要的一个节日，就是都是希望家人能聚在一起的。那虽然我们因为疫情就是分散在各地，但是我们借着这个网络这个平台还是能聚在一起，所以我们就约好这个时间
就是我们三家三地省就是在不同的地方上线。然后呢其实很奇妙，我们也是先提前有稍微有一点点预备吧，我们就想了几首诗歌可以在我们这个聚会中唱的，然后想到我们自己想要跟爸爸妈妈分享什么。那昨天我们就是其实先唱了一首诗歌以后呢，我们就问爸爸妈妈已过的这一年有没有什么事情想要就是想要感就是觉得很感恩的，想要就是感谢主的。然后借着这样一个问题呢我们就开始很自由的分享，很自由的去涌流我们内心的一些感触结果就是哇有很多很多很丰富的，就是爸爸妈妈在已过的一年因着我们跟他们的分享，因着我们带领他们一起读经他们其实有很多的摸着，很多的亮光，然后很多的感动，就是跟我们一起分享，甚至到最后我们都流泪了然后我们一句都去了两个小时唱了几首诗歌。哇我真的感觉到从来就是在就是跟家人之间能够有这样神的爱加入，哇这个爱真的是太美了，就是这样的一个家人的相处是就是完全出乎我们意料，就是当主进入我们的家庭的时候真的是充满爱和光的一个家庭时光。所以我是对昨天我们这样的一个聚集真的对主是满了感谢。对我也觉得是弟兄刚才说的是需要学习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真的抓住每一次机会，尤其这个新年特别好的一个机会可以传福音给家人啊朋友，而且现在网络也非常的方便直接点一点手指头就可以把这些祝福带给他们，而且很多的亲戚朋友啊他们都没有听过福音，像我自己就是来到美国才有机会听到福音，不然我之前都没听过，所以我也是像我自己说的，因为我这一年更多的享受主，那也愿主更多的充满我对主的爱更多的加深，那对我的亲戚朋友的爱啊也是加添，也真的是把他们真的放在我的祷告名单里为个天天祷告也为他们祷告的这样的生活是让我所得着的主这么保爱的也可以给到他们，让他们也不在外面流荡都回到神的家，那神自己来成为他们的一切。有位弟兄这个好像您跟您父亲这个传福音也是很有一个经历。对因为我父亲就是不这么敞开比较刚硬但是我对父亲是非常有负担要给他传福音。对虽然不是在过年的这个时候，因为我都是在美国嘛，所以每次都跟他联系只能在微信上交流一些分享。那个感谢主啊，那个在18年的时候刚好我自己参加了一个训练，参加训练的时候弟兄姊妹就呼召说这个你父母中还有没有没有有没有都得救，没有得救的真是要为他们祷告要得着他们不要到时候那他们去火湖了，这我们这会非常非常的亏欠，所以我对我父亲就非常有负担这个之前也一直传一些胆子很小一传的时候爸爸就用各种话说一下结果就软下去了就软弱了，但那次参加那个训练也被主充满那天一回去就跟父亲那个微信一打电话真的是眼泪就止不住，就跟爸爸说爸爸我真的非常的非常的爱你，我也知道你也非常的爱我，但我真的我有个最宝贵的东西我一定要给你，就是这个亲爱的主耶稣，我说爸爸你今天一定要受浸，真的是一定要受浸虽然你可能听不太懂我说什么，但是你一定要相信儿子也是爱你的，我说你今天你就点头受浸吧，我就会去联系当地的这个弟兄姊妹来你那里给你受浸。哇那一次也是被圣灵充满，我也忘记我爸爸说什么，反正我就记得爸爸说好就是感谢赞美主然后那个弟兄姊妹就为他施浸了我也觉得是真的是主在我里面充满我们，那主也会在里面做负担，在我们的里面也会在我们的家人的这个里边，那主会自然的这个来制作，因为主的爱不单单是爱我们，是爱我们的全家，得着我们也得着我们的全家，那主的话是信实的真是感谢主阿们。就是我跟这些已过的朋友们联络的时候一开始我们可能很长一段时间没有联系
然后一旦联络上就开始叙旧，就回忆很多小时候的事情啊，一同经历过的事情啊，但是当我们这些事情都回忆完分享完了以后，就发现哎，接下来说什么呢？就是在那个点上，我发现哎，其实我跟他们的关系就像刚才白玉弟兄讲的，是要带进主里面，就是要成为一个新的关系，不仅仅是我们彼此在属人的角度上水平上重新认识，更是让他们也认识到在主里的这样一个我，把我们的关系也带进主里面，所以我就是觉得在这一个点上也是需要一个转，就是让这些老旧的都过去，但是呢这些老旧的过去以后不是说消失了，而是他们被更新了。就是其实我们向过去的朋友们传福音呢、啊、对我们自己属灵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清理，因为在我们的过去的关系里不一定都是甜美的，但是我们因为传福音呢给一些关系不是那么甜美的人呢，我们就必须要处理我们的过去的一些个，有的是亏欠呢、啊、有的是得罪啊，有的是不肯赦免的这些事。对，像我以前就碰见过这样的事。2013年的时候，那我母亲过世以后，后来我丧事之后呢，我就到乡下老家去看一看同学，刚好就碰到一个小时候一块打过架的，因为当时我没有打赢，所以呢好多年呢我想起这件事我就不开心，也有30年没见了，然后他刚好有车，他要开车把我送回到县城里我父亲家里，那一路啊我们就讲话，晚上呢我们就在一起吃饭，我想给他传福音就是张不开口，因为我是觉得我可以赦免没问题，但是呢就里面那个感觉总是就是那个不和谐。这时候他突然开口了，他说哎呀当年我们打过架，他说那你要心里不舒服你打我一顿吧。哎呀我差点就哭了，我说我信主这么多年也觉得该赦免人，怎么这么多少年前的一件事我到现在念念不忘呢，我的里面我感觉我就里面在哭啊，然后呢我就跟他整个的关系啊的感觉啊那个爱呀、啊、谁都出来了，那个就是我给他传福音也就很顺畅，所以这对我就成了一个拯救，不然呢那个刺总扎在里面我也不知怎么拿掉。理论上我觉得我赦免没问题啊，但是就是不愿意回忆那段历史，一想起来就难过。所以感谢主啊，我们向过去的朋友啊联络啊传福音呢、啊、都会呢把我们的关系恢复到最和谐的那个状态，使主在我们身上啊能够继续有路。今年也是新鲜的一年，所以就愿我们都是能够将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新的一年也能够更新的奉献在主面前。刚才我们也说了很多，今年这一年甚至去年到今年这的的确确是有很多的不同，这个我们说年味儿越来越淡，人情味儿越来越淡，但是呢主他是越来越不淡的，我们是越来越来享受主的，所以说就愿我们能够将自己将还有自己身边的这些亲人朋友也都能够奉献给主，让我们的关系都能够更活络，也是借着我们自己在他们面前也能够更来彰显主，活出主。所以也在新的一年祝福所有的弟兄姊妹，祝福我们身边的亲人朋友都能够更多的来得着基督，更多的能够来享受他。所以说今天的天路地上行我们就讨论到这里，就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学人学者平台、新日福音站平台还有其他的 Facebook 平台。如果你有你的负担，或者有一个什么样的话题，或者你有我们想带导的事项，就请来联络我们。所以今天就来继续祝福各位，感谢主，再见。